小凤，小雨一直闲在家里，四叔想要他去你店里帮忙，工资也不用多给，一天就给1块就可以。四叔，我们店里不缺人手。赵仁凤，你可不能忘恩负义，现在你的日子好过了，却不管我们这些娘家的，你摸摸你自己的良心，你这样对得起我们吗？四婶说我忘恩负义，具体说说你对我有什么恩。英秀珍顿时噎住了，这么多年她和赵仁凤见面的次数都屈指可数，怎么说得出来。小凤啊，四叔承认这些年确实没有照顾到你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你身上都留着赵家的血脉，你就算是不喜欢你四婶，也看在这个的份上。是啊，你四叔是个长辈，这么多年也没有跟你们开过什么口，你就看在你爷爷和你爹的面子上，怎么着也帮我们一把。行，那就让小雨妹妹到我店铺里面来帮忙吧，不过工资1天5毛。5毛也太少了，我打听过了，赵小林和沈翠翠在你店里帮忙，你一个月除了给50块还给他们分红，你可不能亲疏不分。就5毛一天，不愿意的话不勉强你来。那就5毛，明天我就让小雨跟着你们去镇上。第二天早上，英秀珍就带着赵小雨在沈家门口等着了。哟，这就是侄女婿吧，我们家小雨可就交给你了，你可要好好照顾他，别让他被人欺负了。小凤请人去店里是做事的，不是让你来受照顾的，要是需要照顾还是趁早别过去添麻烦。姐夫你放心，我绝对不娇气，我一定好好干活。看着几个人离开的背影，英秀珍的脸上露出了得意的笑容。前面的路都铺好了，以后能不能过上好日子那就全都看你自己的了。到了店里，赵小雨一改之前的态度，又是擦柜台又是端茶倒水。赵小玲见他勤快，于是教他怎么给客人介绍商品。赵小雨学的也很快，一上午就上手了。刘老太在家里待了好几天，就上沈家的门找赵仁凤要人。赵仁凤，春妮已经很多天都没回家了，我老婆子担心她的安全，让我见她一面吧。刘老太，你要把蔡春妮卖给傻子的事我们可是都听说了，你这次来恐怕不是担心蔡春妮的安全，而是那几百块彩礼吧。蔡春妮怎么说现在也还是我的儿媳妇，我想见她，轮得到你说话了吗？你自己的儿媳妇你不看好了，我们沈家和你非亲非故的，你凭什么来找我们要人？要是不信你就去镇上报案，赶紧的，我生怕公安不知道你想要买卖儿媳妇的事。刘老太太见沈翠翠这么坚定，倒是有些犹豫不决了，刘老太太也不知道怎么办，迟疑着站在那。爹娘爷爷奶奶，你们马上就要回去了，这是孙女的一点心意。哟，我闺女真懂事，不是娘说你，你现在才刚刚工作，怎么能这样乱花钱，等你开了工资再寄东西给我们不好吗？给爷爷奶奶和爹娘买东西不算乱花钱。对待赵小雨的回答，屋子里的长辈都挺满意。吃完饭，英秀珍拉着赵小雨到了房里，笑着说，我和你三叔说好了，以后你就住在你三叔家里，我本来想给你买新的褥子和被子，但是你三婶说家里有，我就没去买了。谢谢娘，你对我真好。你这几天在店里按我说的做了吗？沈青松对你怎么样？赵仁凤店里的药草茶和药材都是请了人在药材田里做好的，我没办法知道里面有什么机密，卖电风扇电视那些又要很多钱，我们家估计是没有这个本钱。我现在打听到的就是他们卖发卡项链什么的很挣钱，那些东西怎么做的我也看赵小玲做了，平常有什么问题他都会告诉我，估计用不了多久我就能学会了，只是除了这个我根本打听不到他们里面到底有什么秘密。这个倒是不着急，反正我也没准备让你真的探听到人家的机密。我想问你的是，沈青松对你到底怎么样？沈青松他对赵仁凤挺好的，而且对我好像没什么那个意思，恐怕你可别和你姐姐一样不争气，女人后半辈子过得好不好就看那个男人有没有本事，遇到条件好的别管有多困难，尽管扑上去就行了，这天底下的男人就没有不偷心的，知道了吗？娘，沈青松和赵仁凤已经结婚了，如果我做这样的事情，最后会不会被爷爷赶出家门啊？我说你怎么这么蠢，只要你能成功把沈青松给骗上床，我立刻就从庆和老家赶过来找他对你负责。赵仁凤结了那么久的婚了也没看见肚子有动静，沈家的人早就对他不满意了，到时候就让他们离婚把你给娶了。你想想那气派的大店铺，沈家正在起的楼房，还有那么大一个药材田，这都是钞票啊，以后你可就是沈家的女主人了，这辈子都不用愁被你爷爷赶出去算什么。那这事要是不成呢？你要是怕你爷爷把你赶出门，大不了到时候就说这事是我逼你的不就成了吗？娘说的都是掏心窝子的话，都是为你好啊。我知道沈家很有钱，娘，我只是有些害怕沈青松那样的人不会看上我的，赵仁凤长得那么好看。女人长得好看有什么用，男人都图一个新鲜，而且天底下的男人都是一样的，表面看上去和老婆恩爱爱，只要你在没人的时候独处的时候用点手段，
女人最值钱的东西除了脸，就是能生的肚子。只要你说肚子里怀上了沈青松的孩子，肯定没问题。娘，你放心，我肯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